南极虾为什么会自体分解？自体分解对幼饵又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大家好，原本预告这集要介绍幼饵南极虾到底该不该切碎，以及爆鸡奴调配示范。因为我在捕捉南极虾水中状态时，无意间发现幼饵里的南极虾呈现漂浮的奇怪现象，于是我决定更进一步来研究南极虾，找出这到底是什么原因所造成，同时希望日后对大家在调配幼饵上有所帮助。所以这一集呢，我们就只针对南极虾来探讨并分享我的研究心得。如你现在看到的画面，为什么有些南极虾处于漂浮状态呢？甚至是往上漂浮，这正是颠覆长久以来我对南极虾的认知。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深入探讨南极虾为何会自己分解，以及漂浮现象是如何形成的，对幼饵到底又产生什么样的影响？这一切就要从南极虾本身所含有的低温系统分解酶说起。我们就先从南极虾的生态开始介绍，顺便了解你钓鱼用的南极虾是怎么来的。这里我有做了中文字幕翻译，方便大家观赏。Krill are small crustaceans found throughout the ocean. They play an important role in the aquatic food chain, particularly in the Southern Ocean. Antarctic krill provide a vital food source for whales, seals, icefish, and penguins. These animals depend on eating large quantities of krill for survival in the harsh climate. For their own meals, Antarctic krill eat small plants like phytoplankton, as well as algae under the surface of sea ice. Krill have the ability to shrink their bodies and undergo long periods of starvation. These adaptations allow them to survive the winter months in the Antarctic. Krill travel in swarms so dense they can actually be seen from space. And it's estimated that the total weight of Antarctic krill is more than the weight of all humans on Earth. Pretty impressive for an animal the size of your pinky. And that's life with the ice for Antarctic krill. 这部影片是由美国国家海洋局所制作。如果你想进一步了解，我把连结放在下面，有空再点进去看。南极虾的全名应该叫做南极磷虾哈。磷虾是一类海洋浮游甲壳动物，英文名字叫 Antarctic krill， 简称 krill， 而一般的虾子英文名字叫做 shrimp 所以南极虾不是虾这一点我们要先认清楚。南极虾捕捞后，必须在2个小时内马上进行急速冷冻加工，才能保持新鲜所以南极虾捕捞船本身就是一座大型工厂，分别将南极虾加工成冷冻南极虾与南极虾粉，同时在储存与运输过程温度都必须保持在零下18度以下。我们钓鱼用的南极虾就是这样子来的。接下来我们来看 ESA 里面的南极虾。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南极虾，有没有觉得它很奇怪？它的漂浮、沉降速度非常的慢。再来，这个也是，有没有？它的沉降感觉就是里面有空气，这是我的推测。
那我们换成纯南极虾来观察看看啊。这里面有切碎跟整尾的南极虾，可以发现沉降速度几乎是一样的，这个真的很奇怪。我想大多数人都跟我一样啊，长久以来我们认为整尾南极虾应该要沉得比较快，这引起我很大的好奇心，所以我决定好好来研究研究它。我规划了几个比较客观的条件来做实验啊。那么虽然不是很准确，但是绝对有参考的价值啊。最终得到的结论是，南极虾真的会漂浮在水面上。实验的结果如这张表格啊。南极虾在完全退冰4个小时后，出水率就达到 19.9%。这个时候它还是完全可以沉的。6小时后呢，出水率就达到了 30%， 沉降速度就如你刚刚看到的开始变慢了。当到达12小时之后，漂浮在水面上的南极虾可达到 30%。这是以淡水来测试，如果以海水来测试的话，比例应该会再高很多。接下来我们就来探讨南极虾为何会自体分解。这是因为南极虾死后，它只要离开低温1到3度，大概比冰点稍微高一点，它本身的系统分解酶就会开始运作。我举个例子哈，大家都有经验的例子。当我们计划要钓达姆邦的流水，大多前一晚就会请钓具店帮我们退冰南极虾，然后清晨再过去拿。这时候袋子内通常会已经有一些水，这可不是冰水哦，而是南极虾自体溶解所产生的。简单说，南极虾大概离开冰柜2小时后，就开始自体分解。那么整个过程就是南极虾透过系统酶自己酶解，将蛋白质分子先分解成肽分子，然后再分解至更小的分子，也就是大家所熟知的氨基酸。在分解的过程，同时也会产生微量的气体，累积在南极虾体内，进而导致漂浮现象，甚至浮在水面。南极虾自体分解所产生的水分，对幼饵到底有什么影响？常常有朋友问到，他的幼饵为什么会出水？我们再来复习这张实验图表。南极虾在退冰后6小时内的酶解效率是最高的，可以分解出高达20至30%的水分，渗进到幼饵中。这其中含有非常丰富的诱引氨基酸，而幼饵的吸水性与含水性效率必须可以满足并吸附这些氨基酸，才能达到诱引加成的效果。否则，你的诱饵加了南极虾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品质好的诱饵必须具备的条件之一是，在你做钓的过程，能不断地吸附南极虾分解出来的水分，而且不能影响诱饵的泡头性能。那么，我们今天就介绍到这里，感谢您的聆听与支持，同时也希望大家学以致用。不知道大家觉得我说的够不够清楚？请在下方评论留言，我喜欢听你的故事。如果分享的有不足之处，我会继续学习，以后再给大家带来优质的内容。谢谢，我们下期见。大家好，我是大郭，更多的诱饵教学与示范将陆续企划上架。
有兴趣的朋友，欢迎订阅大国频道，我将协助你进入高手之林。